甘着分开行，幸福才会做你的新娘衫。算了吧，忘了吧，不想再牵挂，就让它这样结束吧。话到这，伤心只有家己写，痛苦不免予你来吃。痛了吧，累了吧，我真想不管它，就让自己再找一个家。无你我像一只皮口的乌鸦，他天啊那，他天啊那，是我一生拢想要叫的名。总是在耳边飘过那短短嘶哑的呼唤。对啊，我要去林家陪珊珊住一阵仔，我先甲你讲一声。啊？你要去住林家？啊，这毋是住好好，啊是安怎要甲珊珊住咧？是珊珊的阿嬷私底下拜托我的，伊烦恼讲珊珊转去大了后，阁会甲伊的妈妈去冲突，拜托我陪伫珊珊的身躯边，做珊珊的董仔，看是毋是会当改善伊甲伊妈妈的关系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。其实，还阁有另外一个原因。我有听到珊珊的阿嬷讲，李夫人，伊认为珊珊会离家出走，拢是因为你，所以对你足怨恨的。即马阿伯真无简单，才转来甲你团圆。我烦恼李夫人会阁来找你，还阁有阿伯阿姆的麻烦，所以我自愿去住林家。若是我发现李夫人想要阁找你的麻烦，我会当先甲你通知，安尼你就会当先做好心理准备啊。啊，所以你的意思是讲，你是为着要保护我，还阁阮爸妈，才会家己愿意去林家做卧底哦？差不多是这个意思。你唔免感觉有压力，我会安尼做，主要也是为着珊珊的。不管安怎，拢真感谢你啊！啊，那安尼，珊珊就麻烦你加费心照顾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好啦，啊，既然恁决定要暂时搬出去住，安尼可能有一段足长的时间，你食袂到我的爱心厨艺啊。啊，你即马人伫咧哦，加食几碗，我过来卡互你，吼。多谢你。永健，真实嘞，林清良毁掉我的家，林家的一切，等于是用阮爸妈的命换来的。这种无天良的人，无资格有你这种这么好、这么善良的人做假婿。为即马开始，我袂阁互林家的任何人，阁有机会来伤害咱啊！明珠啊，珊珊转来就好，等你到厝，你就减讲两句，莫搁较骂啊。知啦。啊，知就好，莫隔迄个面好无？伊若转来看到这个面色，两个一定会冤家啦。伊走出去，我袂高兴啦。即摆要转来，我搁爱去甲笑眯眯，袂出啥物代志拢无发生。你敢毋惊我这个老母无面子哦？迄无面子，嘛是你的问题啊！我问你啦，倒一个老母参像你共款，安尼咧对付家己查某囝？好啊，你若嫌我袂晓教查某囝，无你来啊！珊珊就是互你生出来的啦。等下伊转来吼，拜托你
这两包互我看啦，看查某囝是毋是用心的，比用管的较听话啦。明珠啊，你阿某是挑故意要冤互查某囝看的是？一个家吼，都是爱温暖，气氛好，大家才会爱转来。这你拢真清楚啊！我真无简单，才甲珊珊苦劝转来。恁两个吼，甲我斗相共一个，唔通阁甲我查某孙赶出去啊！知影无？妈，我知影。知影就减讲两句啊。阿妈，好等来啊！转来啊！乖哈，爱叫人啊！爸，妈，珊珊，转来就好。出去行一阵，甘愿啦吼？明珠，我是你关心面的，无出去行行看看的，哪会知影生伫人家有偌尔啊幸福快乐？妈，我一直拢知影，住伫咧厝内有偌辛苦。我会出去，毋是因为我袂晓受，我会转来，嘛毋是我袂堪咧食苦。我真正足无想要甲你冤家，拜托你，莫一直安尼考试家己的查某囝。你自细汉我就是安尼甲你讲话，我即马关心你，互你当作是考试，你就是互迄个金永健袂去啦，所以到即马吼，佮对我即个妈妈看袂顺眼啊。你安尼，嘛会当讲我用这遐去？安怎？我讲伊你袂爽？珊珊有听到你的话啊，你免讲话讲到安尼啦。而且表人客，你敢无注意到？哪会无？来，甲你介绍一个，这位是珊珊的朋友凯欣，伊会伫咧咱兜大一站嘛。阿伯、阿姨，您好，我是曾凯欣，甲您叫友啊。无叫了啦，欢迎你来厝里佚佗。你毋是常常伫金永健兜出入入，替因母仔囝款三顿，想怎要来阮兜住？是我拜托凯欣陪我转来住的。家己有伫身躯边，啊，你甲金永健偷来暗去较方便，要顿顿袂离。妈，你敢会当要啥物代志拢讲甲用这遐去？我讲的敢毋对，正经是宝娜。即摆换这个啥物凯欣，啊，是毋是甲永健拢无交情的，更毋是你的朋友啊？珊珊，我来甲阿姨讲。阿妈，阿姨，我甲永健，啊，佮有永健的妈妈感情真好，啊，毋过请你莫因为安尼就误会我。老实讲，我并无支持珊珊甲永健继续有来往。继续讲啊！我看你要安怎讲故事。感情是两个人的代志，边仔的人无资格讲是赞成还是反对，只会当表示家己是支持还是无支持。伫我的角度看起来，永健离开珊珊了后，有家己全新的人生，而且搁较进步啊。珊珊嘛因为这段感情学会晓独立，即马心情慢慢恢复，嘛重新思考啊。这对因来讲，拢是一宝贵的经验。你还袂讲，你是安怎无支持？每一个人的生命中，一定会有一段无法度放袂记的感情。啊，毋过毋管安怎，过去就是过去啊。分手了后，无的确两个人的人生就袂阁有交缠。我知影永健无要回头的意思，我嘛无希望珊珊阁浪费时间。我是因两个人的朋友，我认为莫支持这段感情，才是上正确的做法。所以讲，我袂甲因两个斗相共，互因会当偷来暗去。
我安尼讲，阿姨应该当接受。你讲啊真好听啦，啊，毋过这无一定是你真正的想法。我无需要对阿姨讲白菜，我嘛欢迎阿姨对我检验。唔免，你无需要互阮妈检验。甚至哦，你唔免对伊交代遐尼济。动紧紧，你是心虚哦？妈，开心是我的朋友，我有经过阿嬷的允准，才将伊带倒来大。你安尼对待人客，就无一个做主人的班。好啦，我常常才袂顾人怨啦。开心，我上讨厌讲一套做一套的人，希望你讲的甲做的同款。啊，若无吼，你住伫阮兜，你会住啊真艰苦。开心，你唔免惊，阮妈若是甲你为难，逼你做你无想要做的代志，你随时拢会当甲我讲，阮逐个哦，拢会甲你保护。珊珊，你莫安尼讲啦，我来毋是要来害大家冤家。阿姨可能对我袂放心，啊，毋过不要紧，大家做伙相处一段时间了后，就会慢慢了解啊。毋免啦，有阿嬷甲珊珊替你背书，你阁毋是一个简单的角色啦。来就来啊，阮林家也无差一声碗箸啊。我拄则讲的话，你毋通袂记的。我嘛要提醒你，啥物代志爱有站责啦，莫食两工鱼翅，佮当作家己是上流社会。明珠啊，你即摆是咧讲啥？我哪有讲啥啦？珊珊，你带开心去你楼顶，甲行李放放的，啊，顺便甲伊介绍一下咱这边的环境。开心，甲这当作是家己的厝，需要啥你就讲，唔免客气。多谢阿妈。开心来，见。厝内有人客住的啦，你吼，家己面子家己爱顾啦。我的名册，我怎么不得了我的名册啦？珊珊，啊，你是无哪的眠床困袂惯势？哎呦，唔是啦，啊，我是感觉哦，还是家己的名床上好啦，啊，毕竟是家己的厝嘛。我头一摆来你的房间，你的房间布置了足水的呢。普通啦。我甲你讲哦，阮大兄也是设计师，伊家己设计的房间才是有水准。啊，毋过阮大嫂无伫咧厝，无方便带你去看。无要紧啊，以后还佫有机会。这可能是啥的啊？你有啊？这看起来无亲像是用这个物件，敢会是恁哥哥的？ No no no， 是阮爸的。我细汉的时阵，伊予我。爸爸哪会送查某囝这块破的？啊，对，我拄出世的时阵啊，阮爸的事业开始稳定，就较有时间伫咧厝内，常常下班回来，穿一领汗衫就甲我耍啊。因仔嘛，啊看见发光的物件，就会伸手去捡啊。啊，阮爸就看我常常摕伊的破烂，伊就捌来互我。啊，佮甲阮妈讲啊，只要是我甲伊讨的物件，不管是啥，伊拢买互我。你甲恁爸爸的感情足好的呢。是啊，可能是因为我是查某囡仔，所以就以前我就特别疼我。尤其是即届，我甲阮妈冤家，我讲要搬出去，嘛是因为有阮爸的支持，才会当遮尔顺利。若是无伊哦，我还阁唔知影会互阮爸折磨成啥物款。啊，对，我互你看者。即届啊，我出门，除了有载行李，还阁有载我甲阮爸的相片。你看，啊，
安尼你就知影，阮爸对我来讲有偌重要。看会出来。伫我的生命中，有足侪第一届的代志，拢是阮爸陪我做伙体验的，像第一届骑脚踏车，第一届考驾照，第一届打高尔夫，第一届钓鱼啊，拢是阮爸陪我的。所以我甲阮爸的感情比阮妈搁较好。只要是我要爱的物件，伊拢会想办法满足我，包括遮尔好的环境。我真正感觉我家己足幸福的。爸，珊珊啊，你愈来愈捌代志啊，搁会讲爸爸的好话。哦，你拢听到？安怎？你无想要有爸爸听到？当然想要互你听，我是惊妈听到，安尼哦，伊就会歹正常走去骂你，讲你又甲我生歹气。袂啦，我甲你讲啦，查某囝爱生，才袂变歹。爸。可心，你是安怎？无啦，我看到恁的感情遮尔好，足兴奋的。我毋捌看过我的爸爸妈妈，我嘛想要知影有人听有人陪的感觉是啥物。可心啊，你的代志吼，我有听珊珊讲过啊，你嘛真辛苦，假使你也无去嫌，嘛会当甲我当做你的爸爸同款。阿伯，安尼我就歹势呢。我是讲正实啦，因为你的关系，珊珊变啊吼真捌代志，会家己去食头路，会去机会斗相共做代志，这拢会感谢你。啊，既然你甲珊珊的感情甲志明同款，我想吼，你甲我当做爸爸同款，安尼嘛是做出你的代志。开心，你紧讲好啊！阮爸真少对人遮尔大方的。阿伯，多谢你。唔免客气啦。对啦，阿伯，我敢会当问你一个问题？你问啊？拄则我听珊珊讲真侪阿伯的代志，除了阿伯对珊珊的疼惜，还佫有照顾，还佫有阿伯用基金会做真侪回馈社会的代志。我就想要知影讲，参像阿伯一个遮尔好的爸爸，一个遮尔有爱心的大企业家，敢捌做过亏心事啊？真的安尼问？因为每一个人拢有真黑暗的一面啊，我就想要知影讲，参像阿伯遮尔好的人，敢会甲平凡的人同款啊？爸，你讲啊，有就有，无就无啊。我相信，就算你捌做过啥物亏心事，嘛袂是啥物真严重的代志。你走了后，我一个有心的查某人，也要食头路，也要照顾永健。我惊迄囡仔对着我的身躯边，我会无法度好好甲教育，甚至阮的生活拢会过袂落去。所以我囡仔生落了，我就把你留予我的钱，还佫有囡仔拢交予一对阿某。我希望我的囡仔会当一个正常的家庭大汉。是阮男朋友诱我走的。我叫伊爱面对这个错误，啊，毋过伊唔肯。伊讲伊若是认唔着，马上就会影响到伊的家庭甲事业。啊，毋过我无法度面对我的良心，所以我就选择我去打罪。阿伯若是无想要回答嘛，无要紧啦，无勉强。爸，你安尼就开始问倒去哦。好啦，我讲啦，确实啦，我在生理场得手大的一面，啊，生理场无分大细汉，要有手段才会当生存，所以我咧夜香拜拜的时阵，嘛因为安尼，也咧反省我家己。啊，伫咧生理场以外咧，
安尼讲好啦，在人生的路里，总会捌去伤害别人，还是亏欠过什么人，再讲起来吼，拢是真歹势的代志，真见笑。阿伯感觉歹势，感觉见笑，感觉去受罪啊。一生不免做大人物，上界无嘛是男子汉。阿伯感觉歹势，感觉见笑，感觉去受罪啊。是安怎无啊？因为有的伤害，既然造成，就无法度弥补啊。人伊要赎罪，就亲像在空水顶面抹盐，使人搁较痛苦，所以无得较选择莫面对，对大家拢好。这敢是一种毒片？爸，我唔捌看过你有这种表情呢。哎，好啊，好啦，开始，莫问啊，莫问啊，阮爸拢要互你问甲内伤啊。歹势啦，我只是好奇尔，无其他意思。若是互阿伯感觉足为难的，请阿伯莫见怪。袂啦，你也无问啥物啊，唔免甲我回息咧。那安尼，恁两个人继续讲，我去倒水互你啉，马上倒来。对啦，开心，有一件代志，阿伯要拜托你，希望你能答应我。好啊。我捌去病院关心用这姨妈的代志，我希望恁莫对任何人提起，尤其是这间厝内的人，因为珊珊去用这个代志，造成这间厝内人感情上真大的伤害。我无希望这个伤害搁再继续落去。无问题，就亲像我甲阿姨讲的同款，我无想要害大家冤家，嘛会无想要互大家添麻烦。阿伯，请你放心。多谢你。爸，啊，你是咧甲开心多谢啥？阿伯是讲，多谢我陪你转来住，袂互你一个人去面对阿姨。哦，这真正足重要诶！我会转来啊，就是要叫你陪我去厨房，因为我拄则二楼对头看，我妈还搁伫客厅呢。阿伯，无我先陪珊珊去厨房哦。开心才问我遮尔敏感的问题，是知影我甲阿琴的代志，或者是讲我伤敏感，想济啊。